我是只千年人参，为了给恩人补身子，我决定卸条胳膊给他炖汤。当晚我洗了个澡，揣了把菜刀就摸进了恩人的房间。姑娘，这么晚了，你来做什么？报恩呀。恩人懵了。报恩？我点头，我身无长物，只能用身子报恩。恩人涨红了一张脸。身子，这不好吧？有什么不好的？不用客气。然后在他扭捏的目光中，我掏出了怀里的菜刀。我一觉睡了几十年，醒来以后伸了个懒腰，钻出了地面。我仔细检查了一下须须，挺好，一根没少。哎呀，我去，珊珊你怎么冒金光呀？我闻言转头，就看见一只白色的巨蟒盘在树上口吐人言。小白，是你呀，你会说话啦。我记得上次见小白，它还是一只小白蛇。那时候它浑身伤痕累累，想要吃我，被我胖揍了一顿，顺手拧成了小麻花。我被坏人抓走了，差点就被炼药了，好容易逃了出来，还被人参精给揍了。对，我就是那个揍他的人参精。那时候我被他哭得心烦，就用一小节须须塞住了他的嘴。小白不哭了，开始嚼，然后我失去了一节须须，小白伤好了。我们俩从那时候起就成为了朋友。珊珊，你还记得你修炼多久了吗？我伸出金灿灿的小手掰指头，也就睡了几百次觉吧，大概1000多年。小白疼的一下将我圈在怀里。千年人参精啊，大补啊！我轻而易举地捏住小白的血盆大口。小白，你好膨胀啊！小白意识到实力悬殊，眨了眨眼。嘿嘿，闹着玩嘛！我转转手脚，化成了人形，将小白挂到树上，顺手打了个吉祥结，然后朝山下走去。珊珊，你干嘛去？我摆摆手，下山报恩。珊珊我呀，要成仙了。精怪修炼都是为了成仙，我也不例外。我潜心修行1000年，离仙门只差1步之遥。当年我还是个小人参精的时候，睡得太沉被人挖走了。幸好那家的小孩偷偷将我从药筐中拿出来，扔到了地上，我才侥幸活了下来。虽然那孩子可能只是一时贪玩，但对我来说，这是天恩要还的。估计只有斩断尘世的因果，我才能飞升成仙。毕竟画本子里不都是这么写的吗？所以我打算下山报恩。当年救我的小孩，这一世是个小将军，今日正好会路过山下。果然，我走了没多久，就闻到了恩人的味道。我急忙朝那边跑过去，结果人参只有2条腿，我倒腾得太快，左脚绊了右脚，直接跟地面来了个亲密接触。呜，泥土的芳香真好闻，我多趴一会儿吧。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闻言抬头，正看见一个身穿甲胄的俊俏少年，浑身是血的靠在树下，看起来应该是他有事的概率大一点。我一眼便看出他就是当年那个小孩的转世。恩公！少年不解地皱起了眉，我手脚并用地朝他扑了过去。不出意外，我又绊倒了自己。这一次，我结结实实地砸在了恩公身上。身下的人痛呼了一声，没了声音。乖乖，我不会将人砸死了吧？我手忙脚乱地爬了起来，探了探他的鼻息。还好，只是砸晕了过去，还有救。可人晕着没办法嚼须须。吉祥杰这时候从山上爬了下来。哎呀，我去，你是下山报恩还是寻仇啊？这事我确实没经验，我是想救他的，但他晕着怎么救啊？我知道，但我不告诉你，谁让你又把我打成结的？我有些无奈，随后诚恳道歉。小白白，我错了，我下次绝对不把你打成吉祥结了，别的结再说嘛。小白满意了。他们人类养病很麻烦的，你得给他放到一间屋子里，不能风吹日晒，然后止血包扎再喂药。他晕着怎么吃药？笨，不一定非得嚼你的须须啊，你拿须须泡水给他喝一样的。须须泡水，那不就是洗脚水？我按照小白的话，用术法造出了木屋小院，给恩公包扎了伤口，还喂了恩公3碗洗脚。那个须须水。第2天早上，恩公果然醒了。在下霍朗行，多谢姑娘救命之恩。是我要谢谢你的救命之恩。霍朗行有些疑惑，我何时救过姑娘？我想了一下，发现很难解释。反正你就是救过我，但是估计你已经不记得了。我是来报恩的，你有什么想要的吗？霍朗行笑了。既然我已经忘了，怎能再受姑娘的恩惠？姑娘大恩，霍某来日必报。我急了，不行，你是被我砸晕的，我不算救你，也不用你报恩，但我一定得报恩的。我要成仙呀！不报恩我怎么成仙？霍朗行似乎不太理解我为什么坚持，但他还是松了口。霍某还要劳烦姑娘照顾几日，可否让我好好想想？没问题。姑娘如何称呼？珊珊。申姑娘有礼。养个人真的很难，
山里物产丰富，但我根本不会做饭，我只能给霍朗行喂嘘嘘水。幸好他命大，光喝嘘嘘水也活得好好的。3天以后，霍朗行能下地了，别自己打猎做饭，还会将猎物拿到城里换银子。他还将换回来的银子都给了我。我看着面前的散碎银子，有些发懵。为什么给我？我不会使。霍朗行有些意外，不会使？我就没见过这东西。霍朗行眼中带了几分我看不懂的怜惜。那明日我带你进城里买东西吧。第2天进城，霍朗行把银子都花了，给我买了好几身衣服。我看着花花绿绿的裙子，嘴角抽了抽。在自然界，长成这种颜色不是有毒就是有病，但霍朗行坚持要买。你一个姑娘家，别整天穿得灰扑扑的。我不想变成毒蘑菇，但霍朗行已经去结账了。瞧瞧现在的小妖精，惯会以退为进。就是，看她那副清纯的模样，不知道勾搭了多少郎君。我身后的2个女子嘟囔了2句，吓了我一跳。我显出原形了？不能啊，我好歹也是个千年大妖呀。他俩不会是道士吧？我站在原地手足无措，霍朗行却走了过来，拉起我的手。夫人，我们走。霍朗行拉着我走了，走出去好远，我才松了一口气。霍朗行察觉到了我的变化。你又没做错什么，为何手足无措？对呀，我修炼千年，一心向善，从未害人性命，就是遇到道士我也不用怕呀。我笑了起来，霍朗行却叹了口气。他们骂你，为何不回嘴？骂我？没有吧，我本来就是妖精呀。真不知道你是怎么长这么大的。挺好长的呀，就在土里多睡睡，我就长大了。晚上霍朗行刚刚睡下，小院外就传来了声响。我叹了口气，这些黑衣服的人可真执着，天天晚上来杀霍朗行。一开始我不知道他们是来杀人的，毕竟我不太了解人类的习性，直到他们把刀横在了霍朗行脖子上，差点断了我的灯线路，我才意识到不对。我急忙用术法将人扔进了山里，但是第2天晚上他们又来了。人真的好奇怪啊！我刚打算故技重施，隔壁房间就响起了开门声。霍朗行的伤口还没有愈合，我急忙开门跟了上去，霍朗行却将我推进了屋里。深深，别出来，在屋里等我。没等我拒绝，霍朗行就拉上了门，拎起长剑冲了出去。我推开门缝偷看，霍朗行1打5，一点不虚。没多久，那些黑衣人就跑了。不过霍朗行的伤口又崩开了，我熟练的给他换药，他却突然拉住了我的手。深深，我要走了。啊？为什么？我还没报恩呢。我有些事要处理，再待在这里会连累你。你照顾我这么多天，恩已经算报了。我摇头，天恩很重，这点报答算什么？再说，要是真算报了，我现在就该平地飞升了。我一定得离开，明早就走。我思考了一下，他就算离开，我也可以偷偷跟着他的。不过他现在这个样子，很容易死掉，我得先给他补补。这天底下可没有几样东西比我补，所以我打算卸条人参胳膊给他补补身子。打定了主意，我扭头跑去了厨房。我跑得急，没有看到屋里的霍朗行满眼不舍。我洗了个澡，穿了把菜刀就摸进了霍朗行的房间。这么晚了，你来做什么？报恩呀！霍朗行懵了。报恩？我身无长物，只能用身子报恩。霍朗行闻言涨红了一张脸。身子？深深在说什么？这样不好。有什么不好的？你要走了，我下次见你不一定什么时候了，这恩就先报一点吧。不行，这种事怎么能说做就做呢？这不是毁了你吗？不会的，只是一次没什么的。我还可以长呀！我坚定地朝霍朗行走过去。霍朗行急忙起身，按住我的手。深深，你听我说，你我不能这般随便。你若真有此意，将来将来的事将来再说。今天我必须报恩。霍朗行目光复杂地看了我一会儿。罢了，那我娶你就是。娶我？什么乱七八糟的！不管了，给霍朗行补身子要紧。然后在他扭捏的目光中，我掏出了怀里的菜刀。我刚想手起刀落，就被霍朗行一把按住。你干嘛？给你补身子呀，没有东西比我的血肉更补了。古方怎可信？也不算古方吧，很多大夫都这么开方子的。那都是庸医。你不必如此，放心，我既然答应了你，就一定会回来找你的。现下我有要紧事去做，你等我回来接你。霍朗行说完，一把夺下了我手中的刀。我拗不过霍朗行，只能连夜泡了些嘘嘘水让他带上。这些水你好好喝哈，要记得换药，别再受伤了，千万别死了呀。我还得成仙呢。我满脸不放心，霍朗行却笑着捏捏我的脸。深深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尽快回来接你。霍朗行前脚刚走，后脚我就化成原身跟了上去。别说，用嘘嘘走路快多了。倒是霍朗行走的有些慢，
有时候我还得坐树上等他一会儿。霍朗行一路西行，伪装成一个猎人进了临仙城。我不用伪装，因为我可以直接钻土。半个时辰以后，屋子里的霍朗行正和一个男人说话，我坐在房梁上昏昏欲睡。将军，您失踪以后，江城主派了很多人去找您，您没事吧？他不是派人找我，他是派人杀我。那日我在城主府发现了他的秘密，所以他想杀了我。我已经跟他的人对上了。怎会如此？那将军如今打算怎么办？先别打草惊蛇，明日正午你带一队人去城门接我，我大摇大摆进城，他也拿我没办法。将军福大命大，定能戳穿江城主的阴谋。霍朗行闻言，语气柔和了不少。并非是我福大命大，是有一个女子救了我。将军，既然城主发现了您，那位女子会不会有危险？我被巨大的摔门声惊醒，我睁开眼睛就看到霍朗行骑上马，往小木屋方向去了。他跑得太快，我有点不太想追。我想了一下，决定直接用遁术先回去等他。片刻后，我在小木屋门前冒出了个脑袋。不知为什么，小院里有点乱七八糟的，好像被人翻过。天还没亮，地底下湿哒哒的，很舒服。我有点不想往外钻，想着霍朗行还得好一会儿才能回来，我打算先在土里埋上一会儿。埋着埋着我就睡了过去。后来甚至嫌朝阳刺眼，我还编了个叶子盖在了头上。霍朗行一进院子就看到一片狼藉，原本整洁的小院不复存在，连那个有些呆愣的姑娘也不见了。他不会的，不会有事的。霍朗行周身血液突然冷了下来，但他强迫自己冷静下来，在院子里高声呼喊：珊珊！霍朗行找遍了木屋院子，依旧一无所获。就在他攥紧佩剑准备回临仙城报仇之时，门口草丛里的一簇头发吸引了他的注意力。霍朗行上前掀开那片巨大的叶子，看到了一颗熟悉的人头。霍朗行直接跌坐在了地上，他根本不敢相信自己眼前看到的。明明1天之前这姑娘还活蹦乱跳的说完报恩，怎么今日就……霍朗行的心一点一点沉了下去。他伸手想把人头抱起来，结果没抱动。霍朗行有些懵，他手中的触感温润细腻，跟死人完全不一样。但他还是本能的使劲又抱了一下，还是没抱起来。下一刻，他手中托着的人头突然动了一下，然后睁开了眼睛跟他打招呼：哎呦，你回来啦！我迷迷糊糊睁开眼时，就看到了霍朗行哭笑不得的表情。仔细瞧瞧，这人脸上似乎还挂了泪痕。我想伸手帮他擦擦，但发现自己只露出了一个脑袋，手还埋在土里。钻土这事，人参钻起来很方便，人参钻起来很难。我折腾了2下没出来，只能向霍朗行求救。那个恩公，你能不能把我拔出来呀？霍朗行呆愣了好半晌，才起身挖土。他全程表情怪异，好像有些怀疑人生。直到我整个人被挖出来以后，霍朗行的表情才恢复正常。珊珊，是谁想活埋你？那个好像是我自己。你不用怕，尽管说就是了。是我思虑不周，留你一个人在这儿。真没人埋我，是我自己喜欢在土里待着，真的。算了，你不说我也知道是谁做的。你放心，我定会为你讨回公道。我怎么觉得他不知道呢？但我没机会解释了，因为霍朗行正一点一点擦掉我手上沾染的泥土，表情十分认真。眼前的少年郎长得很好看，怪不得精怪都想修成人参。我不由自主地凑近霍朗行，他却伸手推开了我的头。珊珊，有矜持。矜持是什么东西？不懂，继续凑。片刻之后，霍朗行的耳根染上了红霞，十分好看。我看得认真，霍朗行又开口了：珊珊，现在可以不矜持了。不矜持是什么东西？不懂。我起身和霍朗行拉开了距离。将我收拾干净之后，霍朗行要带我回临仙城，我没什么意见，我只想报恩，在哪报恩都一样。结果刚出发没多久，我就看到了盘在大树上的小白，他看到我和霍朗行骑在马上，冲我吐信子：珊珊，你去哪？小白蛇言蛇语，我也只能深言深语。我去临仙城报恩。小白闻言直接从树上蹭了下来，盘在马前挡路。不行，珊珊，你不能去临仙城，临仙城有坏人。霍朗行看见这么大的蛇挡路，本能就要拔剑，我急忙按住他，别动手，他是我朋友。我小时候就是被临仙城的人抓去了，里边有人在用灵兽炼药，你去那里很危险的。我思考了一下，修仙一途本就危险，每年都有数百人上山采药，每时每刻都有危险。我从没想过这最后的恩惠很容易就报了。小白，这是我的登仙路，我必须去。小白明白我的意思，嘶了2声，扭头走了，背影有一点凄凉。
我在心里跟他道了个别，估计今生很难再见了。报恩成功，我应该会直接飞升；报恩失败，呸，我不可能失败。他是你朋友？霍朗星的声音让我回神。对，我从小住在山里嘛，没什么朋友。霍朗星威严将我圈得紧了点。深深，临仙城中有很多人，你以后会有很多朋友的。临仙城的确有很多人，他们的确也很好。隔壁婆婆会在我从土里爬出来之后帮我缝袍子，街角的小孩子跟我一起玩泥巴，会给我分糖果，还有好多少年郎送我花。不过这事霍朗行不喜欢，总是冷着脸将花还了回去。可这临仙城虽好，但却总是灰蒙蒙的，让我浑身不自在。恩公，这座城不太好。它就像一棵生病的大树，看上去枝繁叶茂，但内里却早已腐烂了。可住在树里面的人完全不知道。我说的不算明白，但霍朗行好像听懂了。深深，等我除掉了坏人，临仙城就会好起来的。这几天你就待在这里，我会派人保护你的。霍朗行忙了起来，我偷偷跟踪过他几次，他似乎打算围攻城主府。听不懂，这日我正在屋子门口的空地上打滚，城里的土实在太少了，否则我也不会跟小草争营养。一双雪白的绣鞋停在我脑袋边上，我立刻坐了起来。来人是个一身雪白的小姑娘，她看向我的眼中满是不屑。你就是霍将军带回来的女人，真脏。我低头看了看沾了泥的小手，脏啊，那我擦擦好了。我直接就着面前的白裙擦了擦手，下一刻小姑娘发出尖锐的报名。你居然敢用我的裙子擦手，信不信我让我跌揍死你！我被她吵得耳鸣，根本没听见她在说什么。倒是她身后跟着的丫鬟上前一步，抓起泥巴就扔在了我身上。我们小姐可是城主的独女，你是疯了吗？泥巴好香，在我们自然界，只有很好的朋友才会互相分享泥土。他们冲我丢泥巴，一定是很喜欢我吧？我的礼尚往来。我甩开膀子挖土，团了土球就往两个小姑娘身上扔。他们两个起初也想继续喜欢我，但他们动作太慢，很快就被我的热情覆盖。我以为他们会很高兴，结果他们俩哭着跑了。你这个贱人，我跟你没完！小姑娘走的时候还在嚷，我有些疑惑，深度是越老越值钱，人是长得越漂亮越便宜吗？要不她为什么喊我贱人？当天晚上，霍朗星听说了白天的事，笑得可开心了。深深，做得好，我不会和城主结亲，也不会娶他的女儿。以后谁让你不喜欢了，你尽管放心大胆的还手。我没不喜欢他呀，我已经用最高礼节喜欢他了。但还没等我说话，我就发现霍朗行印堂发黑，他有死结。我立刻慌了神，拉住他的手。你这几日要去做什么？霍朗行收敛了笑意。深深，你是听说了什么吗？你放心，我不会有事的。不，这事你要是做了，你一定会有事的。不去行不行？霍朗行叹了口气，开口解释。深深，我必须去。临江城的江城主含沙灵兽炼制邪药，他用这药将人变成人不人鬼不鬼的怪物。当初他派人追杀我，就是因为我发现了他的秘密。这次我回来是假意同他合作，才让他放松了警惕。明晚他会将邪药投入临仙城的水源地，到时候整个临仙城的百姓都会变成他的傀儡，临仙城也会变成一座鬼城。所以明晚我要先下手为强，为了整个临仙城，我必须这么做。所以，拯救临仙城是你的愿望。霍朗行点头，将我带到阁楼上，俯瞻整个灵州城。深深，你看到的每一盏灯，就是一户人家。给你分享糖果的孩童，帮你缝衣服的婆婆，都在其中。珊珊，我知道这次行动很危险，明晚我行动之时，会先将你送出去。你要是成功了，我便不会有事。你若是失败了，我就算出城，也不会幸免。霍朗行觉得我说的有道理，便没有强求，只是临走时将我紧紧抱在怀里。深深，等我回来，便来娶你。霍朗行的怀抱很温暖，跟泡在泥土里一样舒服。我在他怀中闷闷发声：“娶我？为什么要娶我？”因为我喜欢你。霍朗行的声音坚定沉稳，语气是说不出的认真。不知为何，我总觉得胸口酸酸涩涩的。深深，等我回来。霍朗行转身离开，我站在原地无声叹息。
我知道他回不来了，但我拦不住他。明天晚上他注定要失败，临仙城也依旧会变成一座鬼城。许是为了印证我的想法，临仙城上空滚雷翻涌，青天白日竟天色漆黑，可这般天色却没有掉下一滴雨。这鬼天气，老天爷都知道临仙城里有大坏蛋哦。听着熟悉的声音，我有些意外。小白，你不是很怕临仙城吗？小白从后院游荡出来，朝我吐信子。嗨，咱俩来谁跟谁呀？临仙城这么危险，我怎么能放心你一个人在？我直接伸手将他团成一团。小白白，说实话，你是怎么来的？你这么大一只蛇想进城，可不容易吧？臭深深，你不是说不打劫了吗？这是绳结，不是吉祥结。快说，你为什么在这儿？你恩公请我来的。昨天他去西山找我，用8只鸡做报酬，让我今天晚上带你出城。说什么城中有危险，不放心你。你一个千年大妖，能有什么危险？不过8只鸡不吃白不吃，我就来了呗。我也吃饱了，你恩公也要死了，我们回去吧。深深，我知道你着急成仙，但这东西是要靠机缘的。你解了他的命劫，是要损耗道行的。再说他的愿望也不是活下来，就算你救下了他，你再回去慢慢修炼，他有生之年你也没办法报恩了，不如回去吧，等他转世。我沉默了好久才开口，可我知道他想要什么了，我替他实现愿望，就算报恩了吧。你疯了，他想要救临仙城，那我就帮他救临仙城。我说完便盘膝而坐，努力将自己的灵元分出一小块。千年人参再珍贵，也不能起死回生，能救霍朗行的只有我修炼了千年的灵元。小白看见我的动作，叹了好大一口气，然后生无可恋地将我盘在正中，替我护法。第2日正午时分，我才睁开眼睛，天空还是灰压压的一片，似乎是在预兆着这座城的未来。我将分离出来的灵元递给小白，今晚你帮我去救霍朗行吧，我要去水源地截住投毒的人。小白不接，你就不怕我拿着你的灵元跑了？这东西可顶我潜心修炼好多年呢。我笑了，小白是知恩图报的蛇妖，当初我救了他，这几十年来他都盘在我的身后保护我。看到这么大的蛇盘在那儿，也没几个人敢过来采药。有时暴雨如注，我的须须被冲出地面，小白就会一脸可惜地蹭过来，用泥土替我盖上。小白，我不怕你跑了，我是怕你不敢去城主府。毕竟小白当初就是在城主府受的伤。小白扭捏地将我的灵元收好。放心吧，我现在也不是普通的小蛇了，晚上我就将你的灵元给他，然后就去水源地找你，到时候你报完了恩，我们回山修炼。我本想等在水源地拦住投放邪药的人，然后再毁了邪药，便能保住临仙城。虽然救霍朗行损失了我的修为，但只要报完了恩，我再修炼几十年就是了。可我刚钻出地面，就发现了不对劲，整个水源地都弥漫着一股恶心的气味，甚至水源地附近的植物都已经枯死了。邪药已经被投了进去，朗行得到的消息是假的，怪不得他一定会失败，那个狡猾的城主根本就没有信任他。我有些无力地看着发黑的水源，如今要救临仙城，只有将我所有灵元都投入水中，去除邪药的药性。只是想了想，我就果断摇头。千年修为，我实在舍不得。我抬步想要离开，可城中的景象却莫名传到了我的脑海。为我缝裙子的婆婆躺在地上不住的嘶喊，送我糖果的孩子浑身青紫的在床上喊疼，还有霍朗行，他浑身是血，但还是用尽全力将手中的剑插进了江城主身上。你以为你杀了我就可以救临仙城了？别做梦了，那药我早就下了。明天一早，临仙城就会变成一座人间炼狱。即便如此，为民除害也是我的职责。隐约间，我看到一条白色大蟒冲着霍朗行爬了过去，但我已经无暇顾及。将军的职责是为民除害，那仙人的职责不就是守护苍生吗？若是吝啬这一身修为，我或许永远都不能成仙了。即便散去修为，我也可以重修1000年，没什么好怕的。打定了主意，我在水源畔盘坐下来，将自己的灵元一点点地送入水中。我做好了舍去所有修为的准备，但我没想到彻底净化水源需要我的全部，包括我。我不怕从头再来，可若是我不能从头再来呢？我犹豫了一会儿，捡起一根树枝在地上画了一幅画。我想告诉小白，我不能跟他回山了。霍朗行是识字的，所以我给他留了几句话。当年知恩已还，愿君长命百岁，
水源重新泛起金光之时，我的意识也逐渐消散。我似乎看到一人一蛇向我这边跑来。我想告诉他们，水源已清，只要喝下水源中的水，城中的病人便会恢复健康。可惜我没能说出口，我的意识飘散在了风里。再睁眼时，我面前是一片纯白的光月。小山参，你舍己救人，功德无量，天道可以许你一个愿望。你修炼1000年，已能位列仙班，但你在人间还有一段尘缘未了，是成仙还是归凡，你可以自己选。原来我脑中突然显现的画面，是天道让我看见的。他想考验我，我没有犹豫。我要成仙。从修炼那天起，我便是要成仙的。霍小将军很好，但我不会为了他放弃我的登仙路。我话音刚落，眼前就明亮起来，我像一抹薄雾飘在了空中，静看临仙城中的变化。阴沉了许多天的临仙城，终于迎来了一场大雨。大雨下了1天1夜，将城中的罪孽洗涤殆尽。1日过去以后，有人在水源处看到了一条巨蟒，那人吓得跪地求饶，谁知巨蟒却转头走了。那人战战兢兢地打水回家，却意外发现打回来的水能治愈邪症，一传十，十传百。不过短短1月，临仙城就恢复了生机。大家病好以后，去水源地拜谢大蛇，大蛇却忽然出现，口吐人言：“救你们的是珊珊，不是我。”站在人群后的霍朗行自然也听见了这句话。自我离开以后，他日日都来这里，每次都要待上好一会儿，眼中尽是伤感。珊珊是一只千年人参精，即便她没有这么做，你们也不能在一起的。跨越物种的爱情是不会有好结果的，你还是早些放下吧。霍朗行沉默了一瞬，我知道他早就察觉出我的异常了，毕竟没有谁家的小姑娘喜欢在泥地里打滚，甚至还会把自己埋在土里。霍朗行早就知道我不是一般人了，因为后来我把自己埋在土里，他还给我浇水来着。我知道了。霍朗行说完便回了临仙城，他向朝廷说明了江城主的恶行，也查明了江城主炼制邪药的原因。原来江城主的父亲沉迷长生之道，总是抓一些开了灵智的小妖炼药，谁知机缘凑巧，竟把自己吃成了人不人鬼不鬼的样子。江城主发现他父亲的情况，竟然十分高兴，他觉得可以利用这药造出一批属于自己的鬼兵，然后称霸一方。谁知他抓人试药时，意外被驻兵此处的霍朗行发现了，这才发生了之后的事。1年之后，临仙城建了一座神女庙，得益于鼎盛的香火，我也顺利了解了神仙的职责。我现在是个不大不小的地仙，除了上头偶尔给我安排一些斩妖除魔的小事，其余时间我都会待在我的小庙里。我的金身做得很好看，据说是霍小将军亲力亲为的，但霍小将军造好了我的金身就出门打仗了，我许久没有见到他了。倒是小白常来，他越长越大，看起来快要化胶了。他总是盘在我的金身底下睡觉，临仙城的人都见怪不怪，甚至还叫他蛇仙娘娘。最近小白在学认字，天天窝在树上打瞌睡。学了3个月以后，小白啧了一声：“霍小将军是个文盲，深深的深也不是这个字啊。”日子一天天过去，几年之后，霍小将军回来了。这时候的他或许不该叫小将军了，但他还是眉目温柔的在我供桌前放了一篮子新鲜的泥土。珊珊，许久不见。我没有搭话，静静的听小将军坐在我金身前头说话。他说他这几年打了许多仗，遇到了许多人，还说他生病了不敢吃人参，怕吃到了我的同族。最后他说：“珊珊，我替你实现你的愿望可好？”许是知道我不会回答。霍朗行说完，转身走出了神女庙。成仙多年，我才知道画本子里写的都是骗人的。当年我离仙门一步之遥，根本不是我有恩要报，是我之前未曾领略成仙的真谛，舍己救人，让我得了功德，才能顺利成仙。我看向霍朗行那走进天光的背影，轻笑了起来。我与他尘缘已了，可前缘未尽。霍朗行，我等你替我实现愿望。600年以后，我去九重天赴宴，一上来就听见2个小仙娥在咬耳朵。听说了吗？凡界飞升了为战神呢。是，我听说那可是位厉害人物，一连10几世都是为国捐躯的英雄呢。我听到这，开心的笑了起来。